先生之言，茅塞顿开，石碑如剥云雾而见青天。但荆州刘表、益州刘璋皆汉室宗亲，被安人夺之啊！我夜观天象，刘表不久于人世。 刘璋非立业之主，西川久后必归将军。先生未出茅庐，已知三分天下，朕万古之人所不及也。备虽名微德薄，愿先生不弃笔剑，出山相助。备当恭听，召会。啊，亮酒乐耕锄，懒于应试，不能奉命，先生真不肯出山相助，实难奉命。先生若不出山。 将军之志，亮愿效犬马之劳。苏 法都是书修的渐修身，阳关与夫差，韬略胸中存，躬耕从未忘忧，谁知热血在山里。 生于知己，哲人甘心身。明朝谢剑，随军去，羽扇纶巾，赴征尘。 笑一声说：“欢。”